今次收翻嘅三組地皮部分由地產商持有。有關注團體話，政府用咗兩年檢視十組土地，暫時只係收翻三組，動作太慢，又擔心會縱容發展商囤地。政府今次收回的三组土地，元朗其中一组地皮，地产发展商新鸿基话持有小部分业权，但是由于祖堂地问题，即是由传统组织好似家族集体拥有的乡村土地，多年来未有发展。新地强调，当局不应该对正进行规划或者换地申请的私人地引用收回土地条例。但是如果应用在已经规划做公营房屋的土地，加上有合理赔偿，新地会配合。又认为当局应该多管齐下，增加土地供应，说事实上私人市场较政府更快供应房屋。而元朗另一组地，据了解部分由新世界持有。政府暂时未公布赔偿方案，有大律师认为相关土地发展成熟，可能获得较高赔偿。咁如果你那个地已经是发展了的，咁嗰個地咧，亦都係而家個價值咧，應該比一般嚟講高嘅。土地審裁處去考慮嗰陣時咧，係會考慮埋呢一點啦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受影響嘅人士應該係提出多啲證據，包括一啲某一啲地方已經係發展咗嘅，或者人流係多嘅。咁到時個賠償金額一定會係加大咗嘅。有关注团体说，当局用了两年检视十组私人土地，暂时只是收回三组地，动作太慢，又担心剩下的其中三组地，当局因为已经提交地契修订或者换地申请，暂时不收回，会纵容发展商继续囤地，可能会导致到日后其他发展商会有样学样，就是说我只要在新界不同的地方囤了地，然後當政府就嚟話收地嗰陣時候咧，我只要提出一啲嘅換地申請咧，政府就同我講唔收噶啦嚇。咁然後咧就可以同你傾啊，點樣去補地價，點樣去修定一啲嘅地契啊，去令你去發展咯。無線電視記者翟瑞敏報導。